水管断了，老水工凭借20年的维修经验接水管，保证不用花1分钱就可以把水管接好。这个方法真的是太厉害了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，他先把断掉的水管给切齐了，虽然它断在了墙里没有办法接了，你看师傅用同样粗的管切掉了1公分，然后这个时候把里边刷上胶，你看了吗？把这个管也刷上胶，这样刷上胶以后呢，就可以插进这个墙里的水管。你看这样就能插进去了，这样插进去以后让这个口冲上，所以它就不会漏水。口冲上呢，接进去一半，接着呢再找一段同样粗的水管，然后呢还是把里边刷上胶，这个时候把里边刷上胶，把这个接头也给它刷点胶，接着再把这个水管给插上。你看这样插上以后它就完美接在一起了，这样你再接3通、接弯头、接任何的管件都不会有问题了。